家冰箱。干啥啊？沙发。你以后能不能摆正点？全尿我身上了。会说话了。夹毛了，夹着毛了。这是在做梦吧？病得不轻啊。同学们，今天呢，给大家讲一下幻想症。幻想症呢是精神病的一种，临床表现为想钱，想和女神看电影。我现在有一个特殊的功能。有些患者呢还声称自己能和马桶对话。你以后能不能摆正点？全尿我身上了。和狗对话。干嘛呢？尿对我这轮胎有腐蚀。甚至和冰箱对话。干哈？还有更病情严重者，有可能把自己当成马桶啊。主要症状为情绪极其不稳定，说翻脸就翻脸，害怕被靠近。我爱你，滚！如果你要带他去医院，他会告诉你，我不是神经病。这检查结果一点问题没有，正常人一个吗？还给我！我真具备这个特殊能力。哟，那病得不轻啊！一个135，一个246。哎，那李梅田呢？拉裤兜子里。我们有些学生啊，行为不端，还超级暴走。谁是小偷？谁贴？我现在有一个特殊的功能，就是能跟这些静物对话。能不能给我找个伴儿？你能看见吗？你就是我这车。你说呢？多行不义自毙自。病入膏肓了，我们一定要去深挖患者的内心。你跟谁说话呢？我不是神经病，帮个忙呗。上次中王前去失败，就是他得到的特异功能。你是如何得此神力呀？遭雷劈了。你跟上面说一下，劈我一下呗。哥，弟弟，我以后跟你就争吃香的喝辣的了。弟弟小子，哥哥大，凭什么？我单独吃。你干嘛去了？还能干嘛？做梦去了。做什么梦啊？